他将带着明星完成特别任务，他就是高博。我在仰望月亮之上，有多少梦想在自由的飞翔，左提眼望风干忧伤，我要和你重逢在那苍茫的路上，生命已被轻易潮落潮涨，有你的远方就是天堂。这里是中央电视台中国频道，我们有一套的录制现场，欢迎各位的光临。来，我们的龙舌兰乐队秀一段。当然，更少不了我们的明星脱单的朋友们，来，我们现场继续。谁在呼唤？情深意长。让我的渴望像白云在飘荡，东边雾霾西边放羊，热辣辣的情歌就唱到了天亮，在日月上散后你在谁身旁，用温柔眼光让黑夜绚烂。谢谢，谢谢各位的热情和捧场。那其实今天呢，我的任务很简单，就是带领我们的明星和他们的朋友们完成三关的特别任务。开场之所以唱这首歌，大家都应该明白了，今天到阵的是凤凰传奇。他是蒙古族姑娘林花啊，你这也上的啊，你最他是湖南小伙曾毅，讲究龙生龙凤生凤，他们是凤凰传奇。是国内难得的女相声演员贾玲，好寸的大姐呀！她是80后实力派相声演员白凯南，好小子，你心里憋着嘛？今晚他们齐聚，我们有一套，讲述属于他们的友情故事，接受别样的任务挑战，模仿，另有神秘嘉宾意外现身，层层惊喜等你来。哦，还等什么？掌声欢迎凤凰传奇和他的朋友们。凤凰传奇大陆流行乐组合，成员杨幂、林花、曾毅，代表作《月亮之上》《自由飞翔》《最炫民族风》。喜不喜欢他们？那我也得介绍，对不对？司职主持人嘛，林花来上。林花不是开玩笑的，我们两个人是老乡的，内蒙古对吧？老乡见面，老乡两眼泪汪汪。咱先别哭呢，这么热闹的，两眼泪汪汪呀！哎，大家有没有兴趣？大家有没有兴趣？我们现场模拟一个场景，就是我们两个人在老家内蒙碰到了，我们的方言是怎么说？你们想不想听啊？哎，说标准方言，看他们能听懂多少，好不好？哎呀妈呀，好久不见了！哎呀，再次溜花花哇！哦，你干啥呢？啊，你最近在做？哎，你是谁来着？哎呀，我高伯伯嘛，溜花花。我忘了。哎呀，大家放心，在哪借过来的？溜花花昨儿做的越来越新人了。能听懂多少啊？差不多。哎，最后那句你们听懂了？你看，玲花花现在做的可写生，听懂听懂没有？就是意思就是，这个我们花长得越来越漂亮了，是吧？同意来连掌声。
生意呢，我跟他对话起来就有点困难，因为这那个应该是湖南人对吧？对，湖南人。你这样，你用湖南话，你也找几句我们听不懂的特殊的跟大家问候的方式，我们也破破这个梦来。电视机前的所有的观众，包括现场所有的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放尊的声音。另外，今天我们请来的两位朋友，贾玲、白凯南。你们走到哪儿啊，这个笑声就跟到哪儿。我们在台下准备上场的时候，我看到他俩的背影我都想笑，有没有这种感觉，喜感超强的，对不对？哎，看到没有，没事，有本事就让他们一台晚会都背着事儿。来来来来来，哎，这个恩师是冯巩老师，对不对？我们在现场呢，开场你念一特殊的方式，两个人可不可以模仿一小桥段，这个冯巩老师的声音或者感觉，大家要不要看呢？老白来了，老白来了，要好好表现的。老师是男的，老师现在在后面注视着你们。他就这么注视着你们。没事，那大伙儿就眼睛看着我们先生，然后声音听着我的就行。尊敬的各位领导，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我想死你们了。像啊，太像了。今天这场戏好看了，这个能说能唱的什么都可以啊。来吧，我们马上进入今天的特别任务第一关了。特别任务一，来自于现场的一封绝密文件，相当挑战，展示明星独特魅力的时刻到了。大家现场找一找，这个信函在哪？有一封信，找到了有奖，10块钱加盒饭。来吧，启动吧。尊敬的凤凰传奇，这里是明星的特别任务，相当挑战。你们的任务是，请你们模仿赵传的《我是一只小小鸟》。我打开信封的那一刻啊，你们俩最担心的是什么项目？会最担心呢？让我们说语言类节目。哎，对，对啊，我就说你真实诚，我一会儿非得让他说语言类的节目。那碰到这个题，那多少也有点难度了。这个赵传也是经典中的经典。哎，不过模仿他估计不太像，只能是神似，还是凤凰传奇的风格。对，我们听的其实就是这个味儿，对不对？我们要这个一定要有自己的特色嘛。其实有交叠的地方，那赵传老师的声音跟我们凤凰传奇的声音呢，都会有那种那很苍劲、很苍凉的那个感觉，对吧？这样我们听的就是我们凤凰版的这个味儿。好吧，掌声欣赏赵传的《我是一只小小鸟》。你的温暖的怀抱。
不错呀。不是，这俩人就是不能让他们开口，一开口点爆全场。刚才唱的怎么样？谢谢谢谢。这就是啊，曾经的小小鸟现在变成了金凤凰。不过凤凰也有自己的担忧，对不对？那刚才还担忧就怕碰到语言类的这个东西。对呀、啊。所以把我们的好朋友来叫来助阵。哎，真的，既然我们今天有两对组合，又都是男女组合，大家愿不愿意看得更多一点？我想这一点要求应该不算太高吧，对不对？好了，我的观点是这样的，记不记得那年凤凰传奇在春晚的时候那个很经典浪漫那个场景？好了，来上我的道具。啊？哎，有道具啊？哦，这个来了。我们有一套，别说自行车了嘛。你们这，我们想找个凤凰来，手下没扣手，这应该永久的，好吧？这就对了，我觉得。对你们的要求。咱们是你们俩骑吗？咱们要表演的话，就得接地气，啊，就得地气。啊，真的骑。啊，真的骑啊！我们看看假白二位组合，就这辆自行车围绕的能做什么文章？谁呀、啊？温暖了寂寞。怎么呢？白云悠悠，蓝天依旧，泪水在漂泊。谁哭了？在那一片茫茫中，一个人生活，看见远方天国。怎么了？那璀璨的烟火。哦。走哦哟。别打了。打爆了。你知道吗？不知道。哦，还用凤凰传奇吗？我觉得其实那个、嗯、到时候是那个开演唱会的时候，我们俩去就行了。是吗？我怕挨揍啊。我觉得你们真是找对人了，刚才的表演绝对够卖力气，我个人觉得第一关成功过关，同意吗？好了，那就一起进入今天的特别任务第二关。好了，那就一起进入今天的特别任务第二关。特别任务二。明星将从全国观众征集到的前五项任务中任选其一进行表演，排位第五的他又将给我们带来怎样的惊喜？来，一起回头看大电视。好了，一直在看微博的直播啊，节目很给力啊，贾玲的酒窝好可爱，嗯，喜欢他和老白的相声啊，但我知道老白跳芭蕾舞很牛，期待这个倒是可以现场来一下，是吧？这个很短，对吧？来，掌声掌声刺激一下。哎，有点那个样子啊！大家看他的脸，看他的脸。啊，到了。哎，你们俩是不是上节目之前给他吃什么糖了、啊？他今天好兴奋了，你真卖力气，够朋友。哎，舞蹈王子，没想到他跳舞真的非常有天分，在手都是翻盖儿，就使劲了，这一会儿就抽了，手都翻盖儿。刚治好，刚治好。咱们看第一条，特别喜欢今天的嘉宾，只是可惜哟，晚上有课不能去线上，上课是重要的啊，学生好好学习，天天向上啊。命苦啊啊！不过我想爆个小料，一哥可以模仿张国荣，很像的。哇哦，现场各位亲们羡慕嫉妒恨呢、啊，张国荣。哎，来，这个你跑不了，因为这个也很短，对吧？来，张国荣，来一首张国荣的那个。人生路，快乐是应该。路中崎岖，崎岖不见阳光，可心可虚，虚觅我心中方向。小倩，风光花在我心间。小倩，你怎么了？好丑的小倩。都醉眼朦胧。
错。谁说你高博？高博，嗯，歌是挺不错的，就有人在旁边伴舞，不要往下说了。来，再看下一条。花花和一哥今天好美啊！我是你们的蜂蜜，喜欢你们的歌，更喜欢你们的舞，给我们表演一下老版的迪斯科吧！我了解你们，蜂蜜们懂。呼声很高，是这个吧？是这个那个啊？来来来，二位进一步说话啊，那个。蜂蜜们说这事儿他们很懂，什么事儿我不懂啊？说我们跳狼，其实我们两个人大家都知道，我们两个人是从深圳出来的。啊，讲的是那一段。对对对对。那跟这个老年版的什么不老年版？那跟这个迪斯科老版迪斯科有什么？可能因为那个是90年代嘛，现在呢已经是跨了嘛，跨世纪了嘛，所以这些就那个年代的、就是。相较而言，你们跳的是比较老版的。有多老？会老到那个就男人爱潇洒。女人爱漂亮潇洒漂亮，那个够远了。哎，那个是你的年代的，我们还不敢那么夸张。白头发不是白长的。哎，好吧，那我们是哪一种呢？哎，我们是你一看就明白。哎，他俩够厉害，好像能拿起来就能练的似的。好吧，那是因为我们还没跳吗？对，哎，这就叫板了。好，一会儿至少我们有两个舞蹈节目可以看。来，我们先欣赏这一段老版的迪斯科了。来，哎，你刚才特别可爱，你完全，哎，是不是刚才完两个人完全投入，超级可爱，来二度掌声鼓励，哇，真好真好。这一段呢是我们那个在我们现在演唱会前期嘛，就是说每一天都要去，就是说跟我们所有的舞蹈演员要合作，要排我们的演唱会的节目，要舞蹈这一块。那么这一段是我们热身练的，对对。不过刚才他俩开跳之前，我貌似听这面好像有谁在叫阵一样的感觉，是吧？是吧？有吧？哥，你刚才说什么了？不是我叫阵，是他就赖我。这就开演了，我才不管呢。反正刚才有人说要再秀一下，掌声。跳哪个？跳那个。随便。随便你们唱那个老板的 disco 是吗？啊，可以来那个。我们没人家没人家跳的好啊，但有一点。就那么老的那个。哒哒哒哒，但是刚刚有一个音乐那放一那个我听听。啊，不要不要，啊不要不要哭泣，对，这个行不行？啊，大点大点，来来来，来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二二三四五六七，走。霹雳舞这个年代的感觉，过个电过个电，俩人过个电，来来来过个电过个电。哎呀，年纪不大呀，怎么会还有这样的记忆？这个是很早的时候，包括配刚才这个乐曲也是啊。我根本就不知道世上还有这种舞，是他知道。又是我。你听着就学会了。好吧，啊，不过我倒是之前了解到，好像这二位。Michael Jackson 的东西好像是能耍几段的。哎，这个大家想不想看这个？哎，这回要好好跳，这回好好跳，好吧？这个就是说我呢，没他什么，他特没他。跟你一起跳一点。你别跟我说，这个环节我自己来完成吧。我跳一点儿。你来吧，起掌了，搅和了。
Michael 加千手观音。就令我们三个最毛骨悚然的是，对不起，请允许我的措辞，令我们三个最毛骨悚然是说怎么了？迈克尔杰克逊听着听着来印度歌了。我跟你说，我不明白他一来印度曲子就来了。哎，我不明白为什么，就是每次我们不管干什么，就是特正经，到最后非要有一个那个特别搞笑的一个东西。这是你们的特色。以刚才这个角度而言，既有震撼的视觉上的震撼，然后又有搞笑的成分，满堂彩。谢谢谢谢。那既然场子被你们热得这么火爆了，那我们就让它继续火爆下去。好啊，下面我们请我们的凤凰传奇单来，好吧，来一首大家特别熟悉的最炫民族风，好不好？教材了，没事儿，来就是为了反面来的。要我说，你俩刚才跳的也好啊，真的、啊，是吧？咱们三个是一派的，你知道吗？对，哦，是不是太顺利过关，太便宜了嘛？所以我现在先瓦解他们哈。对，下面还有其他的关，来还有啊对，我们看看到底是不是这么就一路坦途走过去？这不是我们，我就不相信他们俩十八般武艺。来，热烈掌声，请上我的超级按键器。明星启动按钮，转盘内的朋友、地点、事件将被彻底打乱，组合成一条全新的任务。接下来将会有怎样的意外发生？命运就在他的手中。我保证，你们见过按键器，没见过这么大的按键器，它是做什么用处的呢？来，请各位回身来看我的大电视，看，我们有一个神奇的转盘，那中间啊，自然是我们凤凰了，对吧？那屋外。第一圈，哎呦，贾玲，乐队女主唱啊、哦，今天有你的事儿啊、哦，乐队女主唱啊，乐队男主唱，我也在里面哈，白凯南啊，这就是你摁一下它可以选择我们凤凰跟谁来一块来合作，好吧？那第二圈有敖包，有幼儿园门口，还有露天酒吧啊、嗯，以及拉面馆月亮之上，这是地点。好，有了人物和地点，干什么事情呢？最外围就是我们要做的事情了，模仿张国荣是其中之一，跳芭蕾舞，还有卖房子，哎，还说相声，还有跳 disco。哎，来，你们二位谁来拍？我们先决定，那女士优先。凤凰传奇跟谁？来，一二，来三，好的，好，开转。你再摁一下它就停，我们看你跟谁，好吧？好，停。王春九，哎，贾玲，嘿嘿，贾玲跑不了了。来，第二摁呢是决定地点，地点在哪儿呢？要不你来一个？我来摁。地点在哪儿呢？大家想看在哪儿啊？停。啊，对。好的，在左，在幼儿园门口。来，我们看最外围到底干什么事儿？来，转起来。停。干什么呢？他们在卖房子。
哎，这个组合是妙趣横生的哈。不过如果润儿能拍到在月亮之上卖房子，那就更高了。我们三个人要不要集席商量一下？这是你们三个人的事，当然我们俩也可以贱货在其间呢，自由发挥。我演小品说相声，要没有老白的话我就不行。就带着他玩。带着他玩。怎么分一下角色？你们商量吧。那这样吧，就是卖房子的谁？你演卖房子的，我也演卖房子的，我们俩在幼儿园门口，然后就是竞争。我们俩在幼儿园。咱俩竞争。咱俩竞争。那我能竞争得过你吗？你怎么会说？不，这么的，让你搭档来买房子行吗？啊，好。对，这个有优惠。他来买房子。我来不买，他来买。他来买，好。但买不买由他老婆。白凯南来决定。哎，现在才知道原来是这么大一坑。哎呀，白凯南啊，同情你，同情你。好吧，好吧，这样我反串了。问他，就我这样的老婆，你还要吗？我买个房子，直接。你俩长得真像啊。夫妻相，那叫夫妻相。反正是表演嘛，都是假的，对不对？啊，真的。你是太太，你是先生，你俩去幼儿园门口买房，这两个都是售楼小姐，你们俩要竞争，是这个样子吧？对对对对对。一切我们即兴的来了，好吧？好。祝你们好运，掌声响起，加油啊，加油！老婆啊，这时间快到了吧？是啊，咱们双胞胎应该。买房吗？对，赶紧去幼儿园。咱们得啊，到幼儿园门口接孩子。大姐，完了吗？哎呀，大姐，哎，买房了，买房了，老尊的大姐呀。哟，老公啊，这儿怎么有俩那个给？买房的。他是俩刮大白的吧？这俩。买房的。小凤。大姐，我们房子5毛钱一斤。那是不可能的哟，听说话。你看他一看就是哪有买房子要5毛钱的，这不是逗你玩呢吗？你得看我的，看没？音乐学院旁边，南北通透，2室2厅，买房送状元，你不是来幼儿园接小孩吗？老公，咱买哪个？哎，你们家小孩肯定有音乐天才。老公，咱买哪个？以后绝对要考音乐学院，只要住过我这个房子的人，知道吗？出了7、8个，包括我刚考上音乐学院。行，大姐，我准备充学费把这房子。大姐，咱们就买这个啊。大姐，就这个。怎么了，妹妹？这么漂亮卖房子的，跟你老公。你不担心呐？哟，我说你怎么同意呢？好小子，你心里憋着嘛呢啊？大姐，我告诉你，不能要他的房子。哎，来这边吧，来这边。这闺女有安全感。你看看，我跟你说，这口大姐，我原来身材特别好，就跟可口可乐一样。对，你现在也像可口可乐，只不过是大桶的。看，虽然我们孩子很小嘛，但是呢，我们这双胞胎就想让，最终还是要读大学，还真唱上来了。这讲究什么呢？讲究龙生龙，凤生凤，住在哪里？对，都会打动。但我就而且我跟你说了，我这个房子哈，住我这个房子以前就租我这个房子的人哈，住了7、8户人家。呀，你这房子是二手的，你租了7、8个了，骗我们。老婆，不管他住多少个人，只要我们的孩子以后能够考上大学。我跟你们俩说，给你一个机会啊！我跟你们俩说，你用相声贯口给我们卖个房子，大伙儿想看吗？他那套房怎么了？普普通通的一套房子，上宽下窄，左薄右厚，前松后紧，往大了说是假冒伪劣，往小了说就是穿帮露怯，凡事都得讲一公平合理吧。啊，他的价钱既不公平又不合理，凭什么卖那么贵啊？你以为谁这么想的？哎呀妈呀，妹妹，所以说买他的房子简直啊，那就是妹妹，我说不过你。哎，我说不过你，看见没？这是卖衣服吧？买房送状元，你买多少套房子能够送状元呢？我觉得吧，买就买那说相声那个房子好，现在就看出谁是一家人。真买，那好吧，那就买吧。曾毅，你是男人吗？主要以后搭档不来，买这。没事，别怕他，由我给你做主。他不跟你搭档，我给你搭档。他的歌我也会唱。哎，到底买哪个？买哪个？你买哪个？我跟嫂子关系多好啊。上星期日你到底去哪了？我还没跟嫂子说呢。买贾玲的房子，这房子好。你说呢？来，大家说买谁？两套全都买，都买谁的？都买，不俩孩子吗？对不对？一人一套。
这蛋也行。淘吧，还淘粉了。签约吧，谁也不行了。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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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谁也不行了。哎呀，我跟你讲，戏引上来拦都拦不住。是人都知道，我刚才已经在拦他们，让他们赶快收，还继续再演，演的哎，不过还真是从即兴表演的这个状况而言，能完成到这个，谢谢您那个，完全可以达到这个优良的标准。谢谢来，掌声感谢鼓励，谢谢谢谢。我们第二关啊，通过Top Five 的这个我们的观众的建议以及我们的大按钮，我们看到了很多戏，我个人觉得也可以成功过关了，同意吗？好的，那就进入今天我们神秘任务最后一关，第三关。神秘嘉宾即将登场，他将以怎样的方式为明星下达最终任务呢？ We are the world, we are the world。那久看我们有一套的朋友都知道，在最后一个环节，我们最神秘的嘉宾就要出场了。今天的神秘嘉宾更是了不得，这样我先让他亮出嗓音，大家来听听他是谁。来，神秘嘉宾给个动静。傻大大的那个开花呀，来一块说谁呀？阿宝，别闷着了，来，有请阿宝，神秘嘉宾。掌声欢迎阿宝。大家好，对，今天是我的好朋友凤凰传奇的那个反正那什么东西，我过生日。我是特别喜欢最后这个神秘嘉宾是上来找事儿的，这个就很好，因为前面一共三关了，阿宝我生生没难得住他们，哎呀，所以就全看你的了。阿宝今天最后一个环节出现是要带给我们最后一道题目，哎，给我们现场在舞台上我们今天请来的嘉宾，对不对？不过在此之前，如果不让阿宝自己先唱一个的话，恐怕说不过去，对不对？这一点我是通过读大家的眼神懂了，我懂了，我懂你们了，好不好？哎，我们要唱来点新鲜的，好不好？没问题，来点英文的。有么的你也笑，怎么的假的？他是咱家邻居，对啊，包头的，我是包头的，我有么长得行，咱什么问题？来，你先把二十几个字母给大家背一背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 这就会再聚了。啊，那我们如果真是英文歌的话，就我们真的一定要让我们听到亮点，一个不同的阿宝，今天有没有这个信心？可以。那哪一首呢？唱一首大家非常熟悉的，就80年代赈灾的那个迈克杰逊领唱的那个《四海一家》。We are the world。对， wow。 我一个人唱声音的声音，莲花的声音，他的，连你这块唱了，了不得了，是吧？来，舞台留给阿宝 ，We are the world。Must land a hope in hand. We
真是了不得，了不得。刚才那一段至少十几个人的声音是要模仿的，我觉得最难的是后面那两句，就是一个粗的一个细的那种。对对对，不停的间或两个人转换转换。来来来来来。We are the world, we are the world, we are the children, we are the children, we are the one who make a brighter day. So let's start game, so let's start game. 还好刚才实唱的时候没有突然这样的，故意装的，就不知道真的相当的了得。如果说以前大家想到阿宝山丹丹开花啊，刚才那个很高的调门的话，那么我觉得这一曲让更多人看到你声音极大极大的弹性。谢谢你看我那时候以平时大家知道我打扮非常土，没有他要是今天哇，今天是特意来替场来的，最起码你看我再土，我最起码打扮打扮好个这两位吧。哎，等一会儿我跟你说，阿宝，你要不说的话，这事我不管，这事我不管。你要不说的话，我还不那什么。群众都看不。这样吧，我用他的《山丹丹开花红艳艳》唱一首英文歌曲送给大家。哎，这个也不错。哎呀，我都不知道你还会这个呢。全面开花，现在都不用推节目，自己上了。来，我们一小一个桥段。哦，你用英文歌。英文歌啊。英文歌啊，山丹丹。Happy birthday to to you. Happy birthday. Happy big birthday to to you.这歌我听过，我们村里那个春晚第二段还有 Good morning to you 是这段。真好，好了，火药味也渐渐十足了啊。那为什么阿宝一上来就讲到踢馆呢？来，其实大家都知道各中的原因。来，回身来看大电视。其实星光大道这一年走来，我们的所有选手，我们都像一家人一样。我说句心里话，今天晚上谁拿冠军？我觉得都并不是很重要了，因为我们都是一家人。那我们这一家人都有一个心愿，有一个夙愿。冠军已经出来了，就在我手上，这个夹子当中。节目组能不能掐一点好一点的？好傻呀，好青涩。2005年我们应该比了整整一年。一年是啊，最后、哎、比了一年呢、啊，拜托。啊、因为总决赛的总冠军只有一个。总决赛我们俩的时候就比那一月的，我跟他。我俩住一个房间，你俩还他教我跳舞，一个房间啊，跟我跟他一个房间，天天早上起来练声啊，练啊，练声着啊，从下最后听不着，听不见我叫睡不着了，他那不是练，你在放鹅呢啊啊，哎，他真是过老关了啊啊啊，他没有练声啊，他练声林化，哎呀，我今天嗓子特别不舒服，你知道吗？我怎么先咳嗽两下，好怪好怪，他的声音特别高嘛，对对对，那哎，但是这个一年毕竟最后这个终点那个金字塔尖只有一个、所以你今年不用踢馆，你从2005年就把我踢到今天了、对对对，会不会真的在一个时期真的有竞争对手，不是你死就是我活、这个我说一下，我们之间一从比赛前到比赛后到现在我们是特别好的朋友、我们一直我们简直就哥们儿一样，虽然是竞争对手，但是呢他俩的性格我给大家说一下，大家平时你看哈，唱歌的时候他好像是很文静，太风风火火抢镜头，好些那些，实际上我跟你说他俩性格完全反着的，生活中他是蒙古族的，豪爽、豪放、大大咧咧、这个呢就是很细心很内秀，有点像我反正。我跟你讲，以前曾也不是这样的，只不过跟某人同住一段房间，每天嗷嗷嗷给人叫成这样。好了，回到正题，你今天来是带着任务的，最后一道题由你来开出。我们现场这几位，他们一路过了两关了，最后一关，你出什么题呢？尽量能难得到他，最好把你自己也难翻了，那大家就有好戏看了，对不对？来一个新组合吧。新组合，对，唱首大家都没唱过的歌，我想来想想什么歌，这个组合他们之间会没有唱过呢？想一想有没有什么建议？三个男孩，三个男孩啊，三个老男人唱什么歌 ？SHE 好不好？小虎队，小虎队可不可以？
哎，真是不错。一小虎队，我分吧，我看看啊。对，你分了，根据形象来分。对，我小帅虎。你帅虎没问题。我是那个霹雳虎，这个纸老虎。让我们欣赏老虎队这一款青苹果乐园吗？老虎队这款青苹果乐园。也想不起来，满世界找词。另外一个就是我们龙舌兰了，龙舌兰跟他们跟不住，你知道吗？相互咧嘴，我操！别着急，龙舌兰辛苦了，来给龙舌兰点掌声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不过我们还是回到这个话题，曾经的青苹果，现在到了成熟的收获的季节，前面路还很长、很远、很久。那么我们希望他们的星途都能够一帆风顺，我们也希望他们之间这种深沉的情谊能够地久天长。好，感谢，感谢，再次感谢阿宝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加油阿宝，谢谢。快乐的时间总是过得很快，那时间不多了，我们想最后我们的舞台还是留给我们的凤凰传奇一首新歌带给大家，好不好？你们自报。这个是我们第五张专辑的主打歌曲，那么也是我们11月12号奥体演唱会中演唱会的应该说名称，叫大声唱，献给大家，谢谢，一起欣赏这个团体的节目大声唱。感谢贾玲、白凯南，也同时感谢现场每一位观众你们的热情，谢谢。好了，本期我们有一套就是这样，感谢您收看，保持好心情，下周见。
台一套节目综合频道，中央电视台一套节目综合频道。